4月23号，角落生物必天，超萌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 3、2、1。里面有00543啊。哦，对，6000，欢迎你。我有6，来两次。好。角落生物必拍呀！我要猫咪，猫咪在哪里？这样，拉出来。那这里有角落生物必贴和窗帘。铃，这是白白雪吗？啊，你要白白？那我们来看一下便贴哦。来，把它一个一个拿出来。猫咪呢？猫咪这一张，是白熊和企鹅。这张是猫咪和珍珠奶茶黄色版。这一张是蜥蜴，这张是炸猪排和虾虾。为什么白白一定要和企鹅连在一起，不跟猫咪连在一起？对呀，而我的猫咪是一个人，好可爱哟。你看一下可爱猫咪啊，我觉得猫咪最可爱。你看啊，好可爱的小尾巴，好可爱的小尾巴。这一张65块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？猫咪。还有黄色版珍珠奶茶。聊天讲这一张65块，所以总共是323块，1、2、3、4、5张323块吧？那运费43。一张几块？1张65块。一张65，好，再一张是65块，然后呢，5张是323块，运费43块，所以总共是小爱同学，对，323块加43块，答案是6366人民币。来，你看，小爱同学，我在323块加43块。是366人民币，366台币啊。你怎么还在人民币？哦，我帮帮他不开心了，他要被吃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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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有，现在好，猫咪头上猫咪，然后你头上是白熊，然后再砸出牌。这块就是墙壁了。好。没有，猫咪头上贴猫咪啊。等一下。那你头上贴白熊。猫咪。然后砸出牌，小黄瓜，这只放最旁边。啊？为什么？啊，你不可能整面墙壁都贴满的啊。我很喜欢，所以这只放最旁边，这只是。来，第一主角白熊掉进在这。5、4，好了，那就让它排排一排，好了，好不好？2、1。猫咪，你坐好，吃饭时候坐好啊，所以贴在猫咪头上啊。还是要过来贴，这样才能贴比较多。小吴的，你要贴高一点吗？啊，这个我想要剪掉。等一下再剪，要贴不用剪啊？还是中间要贴另外一只？你说要贴哪一只？这只？那这个在我这边啊。白熊在，啊，中间还是也在贴一只？要贴哪一只？中间要贴蜥蜴。好吧，贴蜥蜴。那甲骨牌呢？然后企鹅，再来最后一个炸猪排的。还是两只贴上面？不要。爸爸，因为它是四方形的，我们必须得剪掉这样。它没有四方形。它撕下来是一只的这种，我知道，所以我们要剪掉它那个空间啊，这样就应该足够啦。哎，在高度。可是这样我的头可能会挡到它一点点。一点点没关系，我们正常一点。有，你站好了。你真的把我往下压了。站好了哈。好，应该不用这直线了吧？
好，我拿走，手放开。哇！先都贴上去好了，都贴上去。好，再换谁？哇！这样我知道。反正这样弄一排有没有？这样就很可爱说。嗯。先换白熊啊。嗯。不能把我的白熊贴失败了，这样我以后可以贴那个贴壁纸。哇，妈妈你这个好美呀！啊，我的猫咪好可爱。你看气也看下去，也看下去了，对。那不用帮你抓位置了，好。这样子。来，企鹅贴你的战场，对不对？这是现实吗？啊！奥斯通，对，是谢谢。奥斯通，来，这是我最厉害的，来来。你来。还好。小你看，这个如果高度在这里，其实这样就整一排就很可爱。还好。嗯。他怎么那么胖啊？对啊。你看有没有歪掉？我们的家没有做梦了，张夏怎么变那么胖啊？他屁股那块一定要切掉才行。对呀、啊，七七萌死了！我觉得这张比较萌，这张好萌，好可爱，这张也很可爱呀、啊，好可爱呀、啊！这样才有点阅率啊，对不对？露点内裤，对不对？小迪哥就最喜欢看这种。这样可以啊，把那个边边压紧，那个黑黑的边边压紧。以后就角落生物陪你们开箱吃饭了哈。嗯，他们也在吃东西了。嗯，喜欢吗？哎，喜欢吗？喜欢啊，超级无敌喜欢。哎呦，进化天堂之树枝，啊，好可爱的猫咪。噔噔，哈，咚咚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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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吗？如果要打你的节奏，我都没打到你的那个节奏。爸爸，你的秃头挡住白熊了，不要挡住蜥蜴，走开了。下面剪掉，我们的长腿剪掉，出现影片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提裤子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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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不，直接跟我一起走。